大家好，我是金宝。我是秦宝。今天呢，妹妹来我家了，还给我带了这么多的好东西。大家看这个桃子是不是很可爱呀？里面其实是果冻哟。然后呢，当然了，我也不会亏待的呀。那妹妹，你听说过咕卡那个火漆咕卡暴力熊吗？没。这个是我刚新入手的一个玩具。那现在我要和妹妹一起开箱啦。刚好也这个快递也回来了，是不是？对。你们发现了没有？这是我的新手账吧？对，和我一模一样。我是蓝色的，我是红色的，那叫粉色，红的、粉的、红粉。两个人一见面就开始互掐了。嗯，我看看都有些什么。还有贴纸。是两套，给妹妹一套。嗯，是一样。你要哪一套？对，让妹妹先选。那我们看看里面都有什么。一个小熊模具。然后呢，这么多的蜡，它一盒蜡粒是吧？对，它撒里面了好多。然后呢，蜡烛，对，蜡台，还有这小勺子、小镊子、小咕卡盘，然后是链子，然后呢，还有这么多的撒的蜡粒，对，还有贴纸。刚好金宝的小勺拿过来让大家看一下，那个勺子刚好不能用了。是的，我去给大家拿一下。然后秦宝的是一模一样的，只不过它的勺子是蓝色的。对，然后链子是粉色的。贴纸也一样吗，乖乖？也一样，一样的。你看这个，你看，好可爱。刚好勺子不能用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个凑合着还能再用一用。好了，你们想看我和妹妹做这个，火漆印咕卡暴力熊吗？然后呢，我们马上就要吃饭了，所以呢，下个视频再给大家做吧。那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妹妹的梨形本儿。那我们先把这说起来。那时候给我姐分的，哎，先戳起来了。对，先把东西装起来，要不然一会儿弄乱了，嗯，弄丢了，做不成了。贴纸。满满的一盒子东西啊，是不是？这玩意儿摆不下。对呀、啊，为什么摆不下呢？肯定是放的不对。摆不下。摆不下呀。人家咋摆的呀？好疑惑呀。会拆不会放了，两个人。好嘞。好了吗？好像可以。妹妹好快呀，整好了是吧？我就把这个放在这个是我自己的。这个是妹妹给静宝的，是不是？对。这是静宝的，大家看一下。嗯。妹妹的好像顶你两个耶。是的。我看看妹妹的梨形本上我都有什么手账。没多少，没多少贴纸了。没有。再让我妈买点。有多少了？没有了。都给姐姐分完了，是不是？这是哇，好漂亮呀！这全部都是一张一张粘上去的吗？嗯，我粘完才去上学的，跟你说。好吧。哇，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妹妹给我贴的，看，可好看。妹妹把好看的都送给你了，是没感觉到吗？对。是我死皮不要脸给妹妹要的。我可喜欢这小麻薯的。啊，行了，妹妹对你多好，以后不能给妹妹整东西，知道不知道？因为呢，我们一会儿要去吃饭了，所以呢，我们下期再给大家做这个火漆蜡粒暴，火漆蜡粒咕卡咕卡暴力熊。嗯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。你喜欢不？拜拜。喜欢。拜拜。